来宾有张克凡、殷琦、黄明志、夏如芝。来欢迎殷琦。今天我要介绍的主题餐厅是大人风格的，对，因为我们已经是成熟的那个大女孩了，所以我们要就是可以喝点，就是下班的时候，因为工作压力很大，我们可以喝点就是各式各样的成人饮料，没错，然后还要搭配一些爽口的一些那个饮食什么的。那有时候你知道，而且这家餐厅好呢，就是它就是吃得饱，可是它东西又很巧。下了班需要到小酒放松聊一下天的时候，而且我就是如果你单喝一种啤酒，你就会觉得有点腻。可是而且我们是女孩儿，如果一直喝那种男生那种什么很单一那种黑麦什么，就觉得很无聊。对，我们可以想要喝一些像水蜜桃啊、苹果，可爱的卡哇伊，然后我们这样女生就可以很放松，就很疗愈啊。那这家餐厅到底是位于哪里了？这家就是位于在台中市公益路上勤美商圈的啤酒餐厅。其实是菜单，很可爱。然后女生就是很爱，就是发一下自拍，打个卡的时候就可以这样，就可以拍这个照片，好有创意啊！而且你大力跟人家干杯都不会受伤，这个会坏掉。不会，很耐，蛮好的创意耶。对啊，啤酒主题餐厅真的是不分男女老少都想去，没错，来喝上一杯。重点是啤酒真的蛮特别的，啤酒这么多种味道，没错，我来介绍一下，有黑麦、综合，然后这是大麦，然后水蜜桃跟葡萄跟柳橙，所以可以按照自己喜欢的口味拿。来，马来西亚人喝哪一种口味？因为它这个是调的酒还是？不是，它就是啤酒，有口味的啤酒，水果口味的啤酒，哎，你这么捏，你这么捏，就粉红色比较好。葡萄，学妹想要什么口味？柳丁，我要柳橙。哇，你选，你选。对啊，是这样子。你跟如芝来哇，他其实拿到你的鼻子前面就来一杯啊，来一杯。它真的是啤酒哎，第一口下去以为是柳丁汁哎，对啊，我以为是柳丁汁哎。然后你喝下去了以后，那个酒就会上来了，没有出来，好爽哦。可爱的，很奇怪哎，它一喝进去的时候是水果的味道，对，可是到喉咙下去之后就是你才发现啤酒就会出来，而且是啤酒，好奇妙哦，一喝都没有水果的味道，一喝下去就是啤酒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大麦。难道你觉得是柳丁？应该是水蜜桃啊！你看那颜色一模一样。真的，而且它酒精浓度好像不一样。对，哇塞，是不是真的像我说的那种？就是果汁，对不对？可是下去之后真的有点啤酒的对会上大头。哥，你已经干了一杯啊！我就想说他怎么那么晚才要介绍那个猪脚？你说的对齐了，我们该各位下酒一下。来，下酒小菜。下酒菜一定要是好吃的，对，味道稍重一点的。而且这个猪脚呢是自己台湾猪，自己要扎一下，这是台湾猪啊。台湾猪，它是进口的餐厅，然后可以沾一下那个他们自己调的这样。味道除了很好之外，它的皮酥酥脆脆的。它不是炸的，是烤的，我觉得这很重要。好香哦，皮又脆，脆皮猪脚这种才是。而且你知道，一般有时候如果你先炸再烤的话，它里面其实油分还是很多。这种完全吃起来是干爽的，没有多余的油脂。配啤酒，整个夏天吃这个又很舒服。大口吃哦，大口。而且有时候我们吃那个德国猪脚的时候，觉得会太油，因为它油花分布太厚。可是它用的因为是我们台湾的大麦猪，所以它的油花跟肉的比例是2:8，所以我们这女生吃起来就是觉得不会有太有负担呐。明天早上称体重的话，不会啊。我自己后退2步。通常我们大吃大喝的第2天称体重都会一直眼睛睁大，然后吃大喝隔一天不会称体重，逃避它。它这真的皮好脆哦，你看。欢迎声音传到这里来也太夸张了吧！而且我跟你讲，一般的啤酒那个女生会不太喜欢喝，是因为她们觉得好胀哦，我都吃不下东西了。对，这个其实超搭甜的，
它那个甜的那3个不会，这3个是男生喝，这给3个是女生而且你真的讲对了，这3个水果口味其实它的那个酒精浓度比较低，它是3%多而已。但是你男生的是黑苹应该有5%。黑麦、吧大麦，对不对？综合，对，哇，所以男生女生真的是男女通吃的一个主题餐厅哎，好可爱啊！这女生去了都会好喜欢的一家主题餐厅，打卡都好可爱。真其实的。店里面还是有在卖大杯的啦。大杯的，真的卖大杯，只是说像这样子，是因为有6种不同的口味，所以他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呈现。地点很重要，地点好已经赢了一半了，然后你的主题餐厅又设计的非常有特色，食物又好吃，那就是100%成功啦！谢谢一姐。英奇介绍的这家特色主题餐厅位于台中勤美商圈旁。德国猪脚采用严选 CAS 上等云林大买猪，取自猪脚中段，油花与肉的分布均匀，经高温烘烤至金黄酥脆，吃起来皮脆肉多汁，香味充满整个味蕾。这时再来上一杯店里特制啤酒，更是相得益彰。不仅有黑麦、大麦等男人口味，也有水蜜桃和葡萄等适合女性的啤酒呢。